欢迎回来，新闻大白话，我是作恒。来看到呢，是现在有拜登呢再度警告中国了。他说，你继续挺俄罗斯的话，就会付出代价哦。他的说法是说呢，如果向俄罗斯持续提供可以攻击乌克兰的资讯和能力的话呢，那在南海跟台海又采取更激进的手段，那中国就要付出代价了。好，南华早报呢就提到说，现在很妙的是说，美国的国防部，我们先看到助理部长呢，他就说一些亚太国家，他们正在减少对美国的依赖哦，主动抗陆。南华早报就分析说，近期北约是不断的试图要东进亚太，因为我们看到北约其实在这一次，你看到包含日韩啊、澳洲啊、纽西兰啊都是有参加的。美国的国防部呢，印太事务助理部的部长哦，就提到说，这是在应对中国威胁，所以呢，有很多的印太地区国家，他们就采取主动的行为要对抗中国，也点名这个里头就是日本啊、菲律宾啊，说这些国家近期的一些举动让美国觉得相当的鼓舞。那北约和印太伙伴呢，也有发一个联合声明哦，就说有4项的新旗舰计划，瞄准的就是中国了。其实我们看到日韩澳纽他们参加北约呢，也不是头一次哦，但是这一次呢是首次的有一起来提出联合的声明，这显示什么呢？北约他们试图要拓展和印太区域的合作，而且这个未来可能是一个制度化的发展呢，也就是说，西方国家对于如何防范中国威胁的动作呢，已经看起来是越来越积极了。那专家也指出说，北约公开指责中国，说北京正在大力支持俄罗斯哦，这其实是一个非常罕见的做法。这是代表什么呢？美国已经说服了一些怀疑论者了，他们认为说中国这个可能就是俄乌战争的一个关键参与者。好，我们看到其实刚刚提到的拜登哦，他其实也是把俄乌战争的矛头呢也指向了中国。那由于德国等欧洲国家，他们其实是中国是重要的市场，所以北约对于谴责中国，在过去看起来是有所保留的。那这一次首次的加入华盛顿的行列来谴责中国，这凸显的是美国外交胜利，也意味着美国收集情报说服了欧洲。中国的强烈反应呢，则表明什么？就是也没有在怕的哦。即便说呢，你看起来呢，北约是不断的要来这个往东进亚太哦，但是呢，看起来中国呢也是呢，虽然说要改善和美国、欧洲的关系，但是也是没有抱持说我一定得打到什么样的程度哦。好，所以我们看到北约峰会是在7月9号到11号来举行，可是呢，同一时间啊，在这个中国大陆跟白俄罗斯呢，他们也有一个演习哦，是雄鹰突击的演习，是7月8号到19号，所以你看到这时间其实是差不多的。另外一边呢，中国和俄罗斯呢也在军演哦，时间也是在7月的上旬、7月中旬左右。所以其实双方哦，我们看到中国和俄罗斯两国的军队呢，他们是在广东的镇江附近海空域来举行的联合演习，而俄罗斯也有这个舰艇哦来参与编队，所以我们看到呢，大陆国防部也证实了说正在进行联合军演哦，大家当然不免联想啦，这是不是要剑指北约呢？好，那现在呢，这个北约的闭幕会哦，也引发了大家的讨论哦。为什么原因呢？就是因为中俄的军演要回击，可是北约呢现在是不是找一个人呢？匈牙利哦，因为匈牙利的总理呢奥班，他从华盛顿飞到佛罗里达，结果呢他和川普来进行了会面，所以他因此就缺席了北约峰会的闭幕式，而是由匈牙利的外长代表出席哦。我们看到就是这样的这个照片哦，他们就说呢，讨论了实行和平的这样的途径哦，就是说这是一个非常好的消息，说呢会解决接下来的问题哦。只是呢，现在匈牙利就引发争议啦，因为欧洲动态哦就报道说，为了抗议奥班哦，说为什么你可以擅自行动呢？北欧和东欧的国家哦，在匈牙利要担任欧盟的轮值主席国期间呢，说要拒绝派任何的部长到匈牙利哦，这等于就是不给你面子。那欧盟和各会员国呢，认为说匈牙利的领导人是越来越挟着
着他是欧盟轮值主席国的这样的地位哦，而不是代表欧盟。他认为他只是在谋取私利。而且复兴欧洲的成员也表示说，这恐怕呢，他们还会有进一步动作哦，就是提前的结束匈牙利轮值主席国，而且呢，还会向前轮值主席国比利时或者是西班牙求助哦，甚至呢，提前呢就让接下来的轮值主席国波兰提前来担任。好，我们先请教杨老师哦，怎么看说现在北约的计划是不是真的就是开始我们要往东来扩张呢？那这个对整个地区的影响？我觉得北约是真的有一点全球扩军的现象，但是呢，这一次在华盛顿的北约峰会，是不是真的开始针对中国已经就是形成对峙、互呛啊？看起来好像话语上是有如此。不过两个关键的因素了，第一个哈，他其实这次是帮拜登整个撑场面，把这个北约秀做起来给他看。对，那其实是主要是在他自己。拜登的连任，以及他现在不只是连任，他现在要抗拒被游说要求要退选。北约甚至已经扮演这样子的一种就是垫背的角色。那因此呢，你就要在拜登最擅长的外交以及团结盟邦做一场秀出来。那第二点就是你看到他针对中国的是说他在帮助俄罗斯是所谓的关键支持者那什么东西呢？他说，因为中俄之间的贸易去年来到2400亿美金，一半一半。那中国输往俄罗斯的这个商品，除了手机还有一些军民两用的。可是事实上，并没有太关键的一些军民两用的这个技术。俄罗斯的军事武器，他们去分析，其实很多还是美国技术，因为他到全球去采购，去吸引，就是说这个物资全送往俄罗斯嘛。所以因此，我觉得这个，如果你把拜登的这个支持以及只是俄罗斯战争的话，北约跟中国还没有真的说完全是这个对抗到。可是呢，如果说接下来不管是哪一个美国总统要拉着北约去跟中国对抗的时候，北约基本上是没有什么抗拒能力的。可是又怎么样？又怎么样？又打不起来那距离这么遥远，是不是？就不断的放话。那也许透过北约去制裁，北约不能制裁，北约是个军事机构。北约没有经济制裁的能力，它可以透过欧盟或个别的国家采取这个制裁，所以这个东西会形成一个什么样的冲击影响呢？也就是这个世界真的就形成一个中美各自集团的一种对峙这个有可能。那美国说，哇，现在东亚有一些国家自愿性的摆脱对美国的依赖，去反制中国，谁呢？日本、菲律宾。等一下，不就是你美国在后面支持的吗？对不对？然后。他去牵制，或许有在仁爱礁在这个钓鱼台，可是日本、菲律宾敢去跟中国的军事海军去对抗打仗吗？根本连话语都不敢讲，对不对？在这个区域很清楚，所以美国这边也有一点，其实把自己的这个说在这个区域的政策捧太高。还有最后一点，印太战略已经不印没澳，什么意思？印太战略这一次，印度没有去印度没去就不印可是印度的莫迪在哪里？在这个时间点，在莫斯科。那多糗对不对？努力了半天的印太战略，印度就跑到莫斯科去。然后呢，没澳什么意思？澳洲总理没去，所以只剩下日本、韩国。日本这个首相，这个支持率不到2成了。韩国已经掰咖了。然后呢，纽西兰被拉得凑数，所以。印太战略一定要说跟北约结合，支持美国对抗中国。现在大概也只有《纽约时报》能够做出这样子的这种文章出来。来，彬哥，我是觉得其实北约这个是在干嘛？你知道，这叫省钱大作战。然后为什么叫省钱大作战？因为一旦川普上台之后，川普过去就这样干过，他这次一定还会这样干，就是开始伸手向北约这些国家全部要钱。因为美国在那个欧洲租了一大堆基地你们要给我钱不然的话我就不保护你然后日韩也是一样川普上次上任的时候就对日韩狮子大开口那我相信这次川普重新上任之后一定会再来一次谈判，要他们负担更多的费用，就是这么简单所以这些北约国家其实也是很无奈，他们其实也不见得喜欢拜登，但是必须被跟着拜登一起来拱。为什么？因为如果拜登下去的话，川普上来他们更惨。所以只好跟着拜登走，去帮拜登演这一场竞选的大戏。
那可是问题是，北约这些国家真的像他们所声称的这样子，对中国大陆敌意这么深吗？其实刚杨永明老师讲得很清楚啊，距离这么远，他为什么要有这么深的敌意？实际上中国大陆会威胁到北约国家的安全吗？根本不会啊。除了美国跟他认为说现在中国大陆在挑战他之外，对英国、对法国、对德国，中国大陆对他们安全上有什么威胁？你经济上也许有竞争方面的问题，在安全上哪有什么了不起的威胁？所以我觉得这一切都是配合美国在演出而已。所以我更觉得好笑，就是这位这个美国印太事务助理部长拉特纳，这个人标准的此地无银三百两。因为大家都知道，根本就是你美国压着日本、压着菲律宾去跟中国大陆在产生纠纷，去挑衅中国大陆，然后结果呢，你生怕人家这样觉得说，哇，你看他们现在好主动哦，所以我美国感到受到鼓舞，很欣慰。所以你欣慰什么啦？这根本就是你压着他们去弄的啊，不是吗？不然你以为菲律宾没事会这么无聊去挑战一个比它庞大这么多的中国大陆？而且菲律宾根本就没什么海军可言，所以很明显是你在背后驱使他们硬要这样做。小马可是一上台的时候，可是跟中国大陆好得很。后来为什么之间会演变成今天这种结局？不就是美国在后面操弄吗？所以你又要操弄，又要假装说，不是，是他们自己主动这样要求的，会不会讲得太好笑了一点？那奥班呢？我必须说，他是大概史上最积极的欧盟轮值主席。他一上任一下乒乓到处跑。你看，他不啰嗦啊，一上任先去找泽伦斯基，泽伦斯基完就去找普丁，普丁完之后去找习近平，然后现在要飞到美国去。可是他为什么不参加北约的闭幕式？其实很简单，表示他不赞同北约的这样的一个联合声明，对，他不想帮你背书嘛。那奥班当然一直在为他们自己国家争取曝光的机会，跟希望他在国际舞台上有一席之地。那欧盟这些人就不爽了，觉得说你奥班没有维护到我们欧盟的利益。可是我也反过来说，你欧盟维护过匈牙利的利益吗？你有帮人家想吗？所以不要这么自私。对，这个将军怎么看这些军演哦？是不是也是就想说，中国大陆觉得，反正你北约都已经是这样的态度了，那我们就不如也来跟你直接对杠一下。我特别要讲北约败相已露，为什么？因为任何一个谈判一定是从战局上面、战场上面来决定的。那现在战场上面，我这边因为时间关系我可以做一个结论，其实乌克兰很难撑过今年的冬天很难撑得过去。大概按照这个俄乌战争的目前现况来讲的话，大概是这个样子。那欧洲他们这些国家知不知道？连我都看得出来，欧洲这些军事学家怎么会看不出来？他们知道快撑不下去了，所以这时候他们要为了自己跟自己的国内的民众有所交代。因为这场战争是由谁惹起来？是由美国去叫乌克兰要加入北约，惹出这场战争出来。那现在如果说是本来目标是希望将俄罗斯来拖垮，我们都知道奥斯汀公开的讲过这句话，但现在来讲，不但没有将俄罗斯拖垮，反而将他们自己欧洲的一些国家拖垮了。现在欧洲国家通膨非常的严重，而且这个民众来讲，生活经济上面非常的困苦，所以现在开始要甩锅，要找一个人出来背锅。再找一个人是谁呢？就找中国来背锅。所以你就关中国什么事？所以你看他现在来讲，都是中国支持俄罗斯，所以我们才没有打不下来，才打不下来。所以开始找中国来背锅。找中国这句话就很明显的，他们第一个就是他知道自己来讲这场战争不见得撑得下去。第二个来讲，他确实因为这场战争，欧洲这些国家受到的拖累非常严重，可是嘴巴上面又不肯认输，然后又怕民众引起民众的反感，所以把现在甩锅到中国去。那中国不是这个塑胶做的，你看你3不5时的，不管是这2天是意大利的航空母舰到南海来，前2天是荷兰的军舰到南海来这边闹点事。那中国来讲，你3不5时到我这边来闹事，对不对？又把日本、韩国拉进去，要组织小北约。那现在换中国到你欧洲那边去闹事，不能说闹事了，就是说我也还你以颜色，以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我们看到这次雄鹰2024演习，中国就派一架运20的这个运输机军机直接到白俄罗斯去降落实施军演，这非常严重的一件事。它降落地方在哪里？就在芬兰的边界上面，总共带的人数有120个人。但是我特别要强调，这架运20它可以带240个人，为什么只带120个去？120个大概是一个连，那多的是什么？我相信这个连应该是一个联兵连。什么叫联兵连呢？就是说它具有除了说它的战斗力之外，它还有一些战斗资源的能力在里面，包括通讯、工兵，对不对？化学等等消除的这些装备都带过去了。所以在这边，我相信这场演习来讲，政治意义非常的明显，就是你到我这个
亚洲地区来闹事，我现在也到你那边去闹事，然后到时候看看谁硬谁强，因为我中国不是塑胶做的，你不要以为我也不要跟你讲那么多了，这样子。你要闹我就闹给你看，所以我们再看看好，在我为什么讲说北约现在来讲败相已露，从很多事情我们可以看得出来，譬如说是奥班最明显一个代表，其实奥班他是先行者，他早就看出来说这场战争打不下去了，所以他赶快先去做，不管是跑俄罗斯、跑基辅，或者是到北京，甚至到华府，他已经先做好预先打预防针的准备了。对，我们还是不想要帮这背书哦。好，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欢迎回来，新闻大白话。我们说到啊，其实呢，现在距离美国的大选11月哦，还有一段时间。可是现在是不是拜登的危机已经先来了呢？因为很可能呢要有阵前换将了吗？好，我们看到在北约峰会上呢，这个闭幕的记者会哦，大家形容说，其实北约峰会啊，看起来就是为拜登要来铺垫他的舞台哦。因为呢，他这个连后2个小时后才开始哦，就是要让拜登这样走出来哦。那靠着读稿机，确实啦，他是有说明了峰会的成果。那后续呢？也有接受一些轮番的提问哦，只是拜登呢，在这个过程当中哦，他有几度的口误了。我们先带你来看。And now I want to hand it over to the president of Ukraine, who has as much courage as he has determination. Ladies and gentlemen, President Putin. President Putin. He's going to beat President Putin. President Zelensky. I'm so focused on beating Putin, we got to worry about it. What concerns do you have about Vice President Harris's ability to beat Donald Trump if she were at the top of the ticket? I wouldn't have picked Vice President Trump to be vice president, but I think she was not qualified to be president. 好，看完了这个，我们来宾们都在笑哦。好，因为他这个是1天之内哦2度的口误哦，就连参与的这个现场外交官员哦也说哇好生气哦，因为好不容易他们很努力，但是就因为拜登的口误毁掉了他们的努力哦，也毁坏了这个北约峰会，完全就失焦了。那刚刚看到呢，拜登呢当面喊着泽伦斯基叫他普京哦，这就让俄罗斯的发言人调侃拜登说，没有想到你这么时刻挂念普京哦。其实拜登才是最亲俄的美国总统候选人吧。好，那 CNN 也说，拜登竞选团队呢，他们怎么解释呢？拜登已经口误了40年了，所以这偶尔几个口误哦，其实是微不足道的哦，说不会影响选举哦。但是呢，这些讲法、这些行为啊，恐怕金主是不买单的。现在最担心的，恐怕对拜登来讲就是这个了。那拜登当然面对这样要他退选的声音呢，他11号在北约峰会的又出包的状况之下呢，就引来了克里姆林宫啊、川普的嘲笑哦。那他在周五的时候就前往了关键的摇摆州密西根哦，就是向选民在保证说，不用担心我的状况，我有可以再做4年的能力哦。那甚至呢，之前就有传出说他年纪可能比较大了，所以晚上8点就要就寝这样的报道哦。他也直言哦，他说啊，这个是完全是错误的哦，他反而批他的幕僚说什么这样轻率的发言呢？但是现在哦，这金主恐怕不买单，因为呢，就说拜登如果不退选的话，接下来要冻结29.3亿的台币这样的捐款哦，相当于是9000万的美元。那这个举动很可能呢，就是对他来讲哦，逼宫压力中最沉重的打击了。你没有这些钱，要怎么选呢？那不只是这些金主哦，包含了是这个美国的医师议员哦，也甚至就直接指出了，说拜登现在啊健康的状况是非常明显的衰退哦，所以你看到在民主党内呢，换登的声浪是越来越多了。那美东时间11号为止呢，参众两院的民主党籍的议员哦，就是同党的议员哦，因为他们自己很担心自己选情嘛，所以已经有18个人就表达要劝退拜登的声音了。好，那现在呢，美国说呢，我们接下来抗中哦，可是呢，问题是被打脸了吗？美国参议院呢就决定说要把大陆的这个大疆无人机禁令排除在2025年的国防授权法之外，也就是说未来不会禁止大疆无人机进入美国的市场。美国专家就分析说，是因为大疆在无人机的实力呢已经超越了其他的对手了，这变成是美国内部也产生了一些矛盾哦。尽管说要有一些封禁啊，但是实际上还是不断的在购买，而且大量的使用大疆的产品。
那除了这个美国之外呢，德国呢原本也说基于国安的考量，预计最晚在2029年底前会移除华为和中兴通讯两大中国通讯巨头在国内5G 网络使用的零件哦。好，那大家就很疑惑啦，为什么是2029年呢？是不是因为没有其他的替代品呢？那这个环球时报更直接就批评德国，说你这在浪费时间，因为呢你要花5年才能够撤除华为跟中兴的5G 网络组件设备哦。等到这个时候啊，恐怕人家都已经在6G 了，谁还在跟你5G 啊？好，我们先请教杨老师怎么看说现在拜登本来想要利用北约峰会挽回他的颓势，结果没有想到2度的失言，现在是不是遭遇政坛最大危机了？大家现在了解到目前，金主他的同僚啊，美国民主党这些议员对他的这个质疑，不只是因为他其实状况越来越糟糕，每天的表现大家都这个小心翼翼、很紧张。那最重要的关键是，作为一个美国总统这个职位其实如果你本身你在身心健康上有问题，你的决策、你的判断、你的过于坚持，会不会产生很深刻的全球性的影响？历史上的战争很多都跟参与到这个战争里面的领导人的心智问题、健康问题有关，或者他怎么样的意识形态的这种坚持，所以这个是一个很重要的关键。拜登这个4年证明，他其实不断的在透过美国的力量在介入到战争。那相反的，川普事实上是跟战争保持距离。如果今天拜登当选，我真的会担心美国会不会进一步的激化这个世界的对抗，那战争会不会更多的这个发生？但是拜登不会当选，你看我跟他一样口误了。那拜登不会当选，为什么？因为大家都知道他现在情况越来越严重，所以他的表现会越来越严重。那第二个跟大家提的是，我认为拜登应该会在7月底以前要自己退，不只是上帝或他自己的意愿，因为大家已经众叛亲离了，尤其钱跟他远离了。你知道2016年的时候，整个那个时候美国总统大选，美国大选有3种选举总统大选、参议院选举1/3，还有所有的众议院选举。那一场选举呢，2016年花了70亿美元，上一次2020年 double 140亿美元，不得了那这里面多少是总统，多少是各个募款的，那都把它数字加在一起。拜登跟川普上次2020年的时候，拜登个人总共募了11亿美元，川普募了6亿美元。那拜登到现在为止，在他的银行里面，他跟 Harris 副总统募了2.2亿了。各位，2.2亿离11亿还有9亿的差别。现在已经不会给他了。他做不下去，他没有钱，而且不止如此，民主党的这些也没有钱了。美国没有钱，你根本不可能选举，所以你会大输、全输，参议院输，这个众议院输。川普这个上来之后，就变成大川普，也就是说，他不只是做总统，他的2院也都是他共和党。你可以想象那样的情况吗？美国人在做这个比较。在做个比较，这个了解，尤其他这个金主，所以从这个角度，各位就知道，拜登离他这个所谓光是金钱募这个政治建薪就已经完全是不可能有任何的发展。那他到最后呢，形势比人强，大概真的只有退了。真的会撑不下去吗？来宾哥，其实大家都在看拜登的表现那拜登本来很希望借由北约这一次把整个声势重新再提振起来，所以他的幕僚什么都帮他精心设计。对，可是精心设计也没有用。你知道那一天开幕演说的时候，他们甚至帮他分镜了，你知道就是每一个应该怎么办，每一个都他的幕僚都帮他弄好了。可是到最后还是被他弄砸，老板自己出包，所以这个就没辙所以现在他只好自我调侃说他过去40年都口误对，所以未来会继续口误可是这个逻辑是不通的。他说，那个对手就讲川普每天呼吁，如果他输了就要进行大屠杀，然后说他这个拜登这个错误跟他相比微不足道。那你不是在提醒选民吗？如果让川普输的话，美国可能会大动乱，那还不如让他赢好了。
你不是这个，你在告诉选民这个 information 吗？所以我觉得这种辩解是很无力、很弱的。这以后不要再用这种辩解方式，可能也找不到其他理由。我觉得这种东西就干脆不要辩解吧，因为只能祈求你的老板继续表现好一点嘛。可是问题就是，现在一个最让大家觉得你很难扭转的原因，就是因为拜登不会变好，他看起来好像只会越来越坏。也就是正常来说，你之前犯的错误，我只要弥补过这个错误就好了。可是现在就变成说，这个错误已经摆在那边，它注定会发生，而且还会越来越严重。那请问一下，你怎么去扭转这个问题呢？你变得没有办法扭转了。那你持续这样下去的话，抽银根的机组一定越来越多。对。那刚杨老师已经讲了，当你抽大到一定的程度的时候，你根本没有办法无以为继啊。因为美国的大选花费实在是太可怕了。上一次他们选举，共和党花55亿，民主党花38亿，这美金哦，不是台币哦，这是非常惊人的一个数字啊。那你金主如果大部分都抽银根，你所有的东西全部要停摆。而且现在对美国来讲的话，民主党来讲，他最糟糕的怕的是什么？不是拜登输而已。我们因为很多也要改选嘛，很多议员也要改选，会不会跟着一起挂掉？对，议员自己也很担心。所以这会变成一场大屠杀啊！不要到时候总统也没了，结果参众两院也全败，那不是很惨吗？所有的话语权全部都没有了。所以这个对民主党来讲，现在真的是到了一个关键时刻。所以我本来想说，你换人也换不出什么好人嘛，可也不见得能够扭转局势。可是对民主党来讲，我觉得现在慢慢他们已经在凝聚一种想法，就是你也许换不到更好的，但是你让拜登至少议员不要输这么惨。你让拜登继续下去，只有把整个大局搞得更糟而已。来李阳局。我讲一下5G 好了，这个德国真的是很好笑。他说2029年的时候才要将5G 拆除，对，然后但是大家知不知道2030年的时候6G 就要上场了？对，你2029年才把5G 拆除，网络是什么东西？我想说，因为是比较科技的东西一般我们听不懂。我用比较简单的比喻，刚开始1G、2G 时代的时候，就像是网络，它就是路嘛，只是说用这个网形成一个用电子通道。那网络来讲，顾名思义，就是它是一条路啊。这条路来讲，要带东西，也希望能够走得快，带的东西多。那以前1G、2G 时代，类似那种乡间小道、田埂小路，对，人要挑着扁担，只能一个人在路上，这个田埂路上面走。大概在1、2G 时代，比如说，假如我们用这种比喻来讲的话，那3G 时代以后就是什么呢？就像是铺了一条这个土路，可以走牛车。走牛车的话，它运量就大啦，对不对？牛走的速度运量就大，这个速度也比较快。土路，那在5G 时代就像什么？就像铺了柏油路，对不对？我可以行驶汽车、小货车可以在上面走。那未来的6G 是什么？就是6G就是说高速公路，就是我盖了这条高速公路。你看高速公路上面来讲，我如果要运货的话，我可以用这个集装箱、大货车来运货，时速可以高到100-200。那我们这个来讲的话，未来来讲6G，以现在5G 跟6G 来比的话，就是说现在来讲，我们的这种速度来讲，大概就是能够载的东西，大概就是这个1000 Giga 了不起了大概500 Giga。那将来来讲都是用 Tiga 来算的，1T 等于是1000 G 来讲的话，货量更大，那速度可以更快，对不对？现在是10的负3秒的 delay 的速度，将来可以6G 时代可以到10的负4秒。那华为在做了没有？已经在做，中国已经在做了。目前来讲，将来6G 就不是一般的我们地面上面所看到的基地台，它必须要靠低轨道的卫星来做。那中国现在来讲，很积极的在发射这种低轨道的卫星。我想2030年来讲，以科技来讲，事实上是可以预期可以达到的。那现在你现在德国要拆这个2029年，你说要将5G 拆除，其实我觉得这句话，德国这个科技人才很多了，他们也很了解，只是说对美国有一个交代，说我们再来讲的话，还是听听美国，对不对？但是我必须要2029年，因为我现在还必须要用，所以我现在没有那么快能够拆掉。那华为来讲的话，现在它不是已经5G，它已经到5.5G 的这种速度，虽然说它还没有到6G，可是它的传输量、它的速度已经可以比照5.5G 的速度。然后尤其是更严重的，就是说对美国来讲，他们更大的一个灾难是什么？是这个华为来讲，在6G 的专利权上面数量远超于
超过美国这些东西。如果说将来未来的话，我相信这个第一个能够实现6G 的应该是华为能够先做到。那你现在来讲，我觉得这个德国讲说他2029年可以将5G 拆除，我觉得这种话只是掩耳盗铃了，就是欺骗一下美国。那美国知不知道？美国以一个科技大国，他当然知道，只是说在这个时间你不能强迫他硬就不能用，对不对？美国自己本身来讲，4G 的东西它还在用，对，因为它很多乡村啊、乡间来讲，它这些基地台它必须还要靠通讯的，尤其是像铁路这些设施来讲，你这个道路上面有任何状况的话，你还是要通讯来处理。那你自己都没有办法将它彻底拆除这个华为的，那你怎么可以去要求欧洲国家做这些事情？那大疆无人机也更是如此。大疆无人机来讲，其实现在来讲，不是我们不要把它很狭隘想成说这个无人机就是军用的，就是打仗用的。民间也其实在常用民间，不管是摄影师啦，或者是玩家啦，或者是我们出去旅游啦，如果说是有一台这种很好用的无人机，操控可以飞得远，可以操控很精密，然后我想说运用在民生上面，运用在娱乐上面，其实运用的范围非常广。那我们不要把它狭隘的想成只有在军用。那如果说是大疆来讲的话，你现在在中国可以说是遥遥领先其他的国家了。那当然，中国这方面的技术，这个东西是民用的嘛，它要卖它。强烈的正相关，提供给大家参考一下，这是来自台湾学者的一个调查。那我们也想知道的是，所以现在美中之间真的就能够好好谈吗？因为最近也看到这样一个新闻，美国人他们自己说一切都合法，但是呢，他们也是很多媒体在大张旗鼓的报道着，发现了阿拉斯加海域竟然来了4艘的中国军舰，他们开始在讲说北极呀，小心哦！现在呢，中国人来了啊！他们还特别提到了阿拉斯加跟北极呢是非常有战略意义的地区，所以我们的军队必须要做更多事。更何况啦，2021年以来，每年至少有1次中国人都会来，那怎么办呢？那当然就是要加强我们自己的战斗力。好，现在呢就发现了美国、加拿大还有芬兰联手要建造破冰船队，这3个国家基本上都是跟极圈这边会有相关联的。他们就讲啦，破冰船现在在市面上你能看到能够造船的，要么就中国，要么就俄罗斯。俄罗斯目前破冰船数量最多，那我们都没有船怎么办？我们必须要在极地的地区投射力量，这个是当务之急，希望尽快把数量给它赶过去，给它超过中俄两边的破冰船的船队。好，可是呢，不是只有这样而已。加拿大现在呢，更是花了大把的钱，说潜艇也要加强啊。现在希望能够加柴油潜舰、常规动力的，把冰下的潜舰赶紧再买12艘，因为我们在极圈这边就怕人来。还记得吗？先前呢曾经有报道过，在挪威这一边，他们强调有一个呢是私人岛屿。可是问题是，竟然有中方的买家要来买，地点非常重要，强调是北极的战略要地，所以呢，挪威那个时候还紧急的出手，说不要让这个人来到这边买地，我们不能卖给他国的人。为什么大家都开始在讨论极圈？最主要的原因啦，也是因为海冰融化了，所以现在呢，大家就开始在观测着中俄在极圈这边会不会要做些什么样的事情。另一手呢，则是要来看到的是，中方现在也送了他们的陆军用运20送过去跟白俄进行11天的联合演习。混编的哦，彼此之间是真的有在演的哦。这个地点呢叫做布列斯特地区。好，布列斯特地区呢其实就跟基辅很近，那跟波兰也很近，所以波兰这边呢就说他们密切的观察，这个是也潜在的国安影响因素，甚至呢。欧洲国家瑞典，他们也提到了中国，他们的新国家安全战略20次的点名中国，相较于17年那个时候呢，6年前文件只提到了1次而已。这么样的一个大动作的，把它想成一个假想敌，几乎是整个北约、整个西方都开始了。好，中方的回应是讲啦，说基本上呢，他们觉得这个就是抹黑攻击，不要配合特定的势力对华打压，因为他觉得这个企图是昭然若揭的。其实现在呢，北约确实在这一次开完会之后，把中方作为一个非常明确的目标，但是北约内部是不是也跟亮哥刚刚讲的一样？基本上大家都已经快要毕业典礼了，不止北约这样。
欧盟内部也开始出现了一些分歧的声音。下半年的轮值国是匈牙利，结果匈牙利呢，他去了基辅之后，去看普丁，又去看习近平。好，所以现在很多国家都觉得你这样子很不欧盟，也因此呢，甚至还拒派了部长去出席那些会议，说不能够让他来当这个轮值国，是不是让波兰提前接棒？但这样子真的有办法吗？因为这个投票投起来，可能他们也很难通过啦。另一个则是北约，北约内部到底能不能够支持俄乌战的持续下去？他们的秘书长即将卸任的史托滕伯格讲了一个重大的战略缺口，他们讲制式的弹药呢不通用，那生产力也不足，所以这些都是严重缺陷。他很担心俄乌战争在后续的一些发展，而且呢，欧洲的军工巨擘呢也直接讲了，火药所需要里面非常重要的一个材料叫棉绒啊，这个东西70%来自中国。说如果呢中国因为任何原因减少了出口，那大家也没戏唱了，是不是真的？回过头来，所有的事情也都是中俄双方会把持着呢？请教一下亮哥，怎么样来看中国的海军舰艇出现在阿拉斯加的海域，当地的这一些参议员啊、众议员啊非常紧张。对，可是美国政府也表示，中国大陆这个行为是合法的啦。对，那就是符合航行自由嘛。是的。所以简单讲，这个是有一点以牙还牙啦。你来我家，我去你家。对对对，那你来我这边声称航行自由，那我也要航行自由啊！哈、不过这次还开得不够远嘛，下次应该开到圣地亚哥附近了。会不会太近了一点？我阿拉斯加那个是很外面啊。不过基本上我觉得他会一步一步来啦。就是中俄事实上上次联合舰队就已经在白令海峡就接近阿拉斯加嘛。对。那两国在北极的合作真的是互补性非常的高。因为破冰船俄罗斯大概有40几艘嘛。对。那这也因为俄罗斯它比较早开发了。那目前事实上全世界气候暖化最大的获利国就是俄罗斯了。它这个北冰洋有几个港口，大概只有它的可以用，因为加拿大那边太偏了，而且加拿大那边也没有什么商业的用途。可是俄罗斯这个北冰洋是直接通到欧洲嘛。那如果中国大陆这样绕上去，直接可以开到北欧啊，那时间大概可以少2-3个小时。你知道那个船运量是比较大的。是。那俄罗斯目前它北冰洋的几个港口需要很多基建。那这个刚好是中国比较擅长的啊。那当然也包括俄罗斯它的，因为它的那个造船厂大部分都在乌克兰啊。那在顿巴斯嘛。那现在他这个黑海舰队跟波罗的海舰队现在也被欧洲给封住了。对。所以只剩下太平洋舰队可以活动啊。那作战舰也不够啊。所以我估计他可能会托中国帮他盖作战舰啊。所以我跟你讲，这里面互补性的东西就很多了啊。就是中国大陆当然希望做北极合作嘛。那未来不管是他到欧洲的贸易这个运输线。目前大概已经有6个月可以通航了，那未来只会更多了。对气候暖化，气候暖化嘛啊，然后西伯利亚的开发也是中国啊，是对不对？所以，而且坦白说了，如果两国共同假想敌都是美国啊，事实上他如果穿过白令海峡进入北冰洋啊，从那边射飞弹，距离美国是最近的。对，事实上从北冰洋射飞弹啊，大概只要6-7千公里就 cover 整个美国。对，可是你如果是从南太平洋这样绕上去，好远啊，1万多公里啊。所以不管是从军事的战略意义，或者是开发基地啦啊，或者是双方在商业上的合作，我觉得互补性都非常高啦。这也难怪美国会紧张啊。所以他会去找北欧嘛啊。那因为北欧也是获利者啦啊。那因为格陵兰的大部分的军事基地都是美国的，那格陵兰是丹麦的然后瑞典外海有那个一些岛屿，坦白讲也在融冰当中啦。是，所以我认为美国最近跟北欧会越战越近啊。那本来那个北欧就比较亲美了，
你可以看到瑞典那个新的白皮书嘛，提到20次中国嘛，对不对哈？这个实际上是长期的态度都如此啊。这个瑞典非常亲美了，所以也非常就是对俄罗斯有敌意嘛啊。所以在这种情况下，可能这个我们以后看这个中美的竞争，可能不只是亚洲而已了。就是我们本来都只看东海、台海跟南海嘛，你可能还要往上看，看北太平洋，然后看到白令海，看到北冰洋这样。就地球是圆的啦。以前我们就是看前面、下面第一岛链嘛，因为我们就是这样看比较近嘛。现在以后地图要再印上面那一层，原因是因为那一层反而是最近的一阶中美之间的距离。请教一下帅将军怎么样来看？我们把这个世界、这个地球拿来看的话，现在最大的危机的爆发点是在东北亚跟东南亚这个地方哈。那北冰洋这个东西啊，是在布局，起码还要20年后，它成了重大的商业价值以后，才会变成热烈的一个争端。是。那么当然，现在可以预期的这个气候暖化不会结束。对。地球上的一个冷化、冰化跟暖化，它都是很长的一个时间。所以现在在布局的时候，他为什么做那么多破冰船？因为你现在是6个月，将来到8个月，可能还是有冰封的时候，所以做这个事情。至于瑞典跟这个挪威啊，因为就靠自己家门口嘛，他当然会有点紧张。但是美国这个参议员很无聊，你美国并没有加大什么东西啊，你只是引起北欧国家跟你站在一边，现在都是在拉帮结派啊。拉帮结派，所以现在的问题啊，那加拿大也凑热闹。加拿大是被美国保护的，你有没有需要你什么东西？但是川普对他说：“你的 GDP 还没到2哦，才1.3哦，你在搞这个潜舰，是不是为了填补这个空缺啊？”所以这些问题啊，我们在看，还有这个北约要各国建立35万部队。是，这35万部队不是用来对乌克兰的、对俄罗斯的，是你各国自己的自卫兵力。因为这么多年了，欧洲、东欧、中欧、西欧都没有去强化自己的国防力量。他是在这个北约的这个参谋长要求这样做，但人家做不做我们不知道，因为各国的经济状况也不是很好。所以这个东西对俄乌战场上是没有用的。因为打到现在，乌克兰已经没有人力可以再填补这个战争。现在拜登所做的这些，又什么 F-16了，又是爱国者了，这就像那个急救病房里面在打点滴一样，打葡萄糖，你给我撑到11月大选。事实上，这个败仗是已经成局了。因为现在我们看送来的 F-16都是30年前的 AB 型的老飞机，现在台湾都不用了，都要用F-16V 了。所以你说乌克兰的军队飞行员去用这个这么老旧的，那正好变成俄罗斯的这个500的靶子。因为老式的飞机你没有电站能力，没有这个预警雷达的各种长程雷达的东西，很容易被地面的这个防空武器。而且 S-400已经是很凶悍了， S-500还没正式在战场上用。我相信普丁一定会拿 S-500给你一个当头棒喝。所以乌克兰满脑袋希望能够建立空优，建立的空的禁制区。是美国不帮你做，自己做的本钱只有50-60架 F-16，还要逐批才到，都是各国当年30年前买的这些飞机。所以这些问题啊，对乌克兰讲是的确不是乐观的。我们看起来是非常悲观的。是，最可怜的就是乌克兰老百姓不断的被这个绞肉机绞到没有。是，请教一下吴老师怎么样来看？北约最近成为我们大家研究的话题哈，大家要记得北约不是铁板一块，里面的成员国各种意见都有。问题是北约当初在成立的时候，他们就是面对我们讲的华沙集团啊，那北约它不是仅仅是一个我们讲的安全防卫的组织，是它还有共同的概念，它就是民主。所以你要加入北约的国家，基本上都是西方式的民主。好，那当然在这个加入的前提就是他们需要什么？成员国你们有共同的意识形态，藉由这意识形态彼此什么认同、学习啊，所以他们想成立一个叫安全社群的概念。所以北约在过去的一直我们在研究它的概念是在我们讲安全社群，简单来讲就是我认同你，你认同我，
而且我学习你的安全利益，借由学习认知彼此，我们可以放下自己的一些成见，牺牲自己的成见，然后我们这个小集团会越来越强大。然后在这个小集团里面，当强大之后，我们可能什么？我们可以做更多的事情。这是北约成立了一个非常大的概念啊。那我们现在过来看，那你现在北约里面有什么问题？有人持不同意见就针对乌克兰问题，他就有人不同意见了。这个国家就叫匈牙利。是。那我们一直讨论说匈牙利很有趣的是，他专门喜欢跟人家唱反调。其实唱反调也不是第一次啦。其实奥班一直讲啊，匈牙利正努力重新定义匈牙利在北约成员国的身份，并且允许其选择退出北约对乌克兰的军事支持。基本上他们过去就一直在挡北约给乌克兰的军事援助，一直到今年2月他才愿意放行。那几百亿的钱，北约说成立一个几百亿基金让给乌克兰，他们才今年2月，北约说匈牙利才说 OK， 我们可以同意哈。那当然，匈牙利的军事部门呢，也在跟他们律师一直在努力提出一个新的概念，将匈牙利与北大西洋公约组织和其他成员国做区隔。区隔什么？就是你做你的，我们有时候不同意，这就违背了当初北约当初成立我们讲的安全社群，我们彼此学习，共存共荣，成立一个小圈圈，而且可以牺牲彼此小部分的利益。这是北约当时非常重要的概念。问题是现在北约不是铁板一块，他们里面有杂音出现。匈牙利外长西亚尔托他最近也表示，匈牙利不希望成为北大西洋公约组织里面反中的，所以匈牙利面不但对于乌克兰战争有意见，他对于北约的反中、抗中，他们也有意见。为什么？因为匈牙利我们讲过了，他2010年之后讲了这个向东走的政策、经贸政策，想跟中国大陆“一带一路”进行挂钩，是明显的跟北约的其他国家不一样的、不同调的。好，所以呢，当我们讲北约还有欧盟的成员国想降低对北京的依赖的时候，匈牙利反其道而行，他们加深依赖，包括我们讲过了锂电池、能源两边的互助两边的经贸往来深化那他们现在要深化他们两个战略伙伴，所以匈牙利感觉起来在安全跟经贸上面跟北约的成员国感觉又是不同调。这个时候，我觉得北约面对一个最大问题，不是面对外在的普丁跟可能北韩或这些我们讲的是不是在北约东扩，这另外一个议题。问题是他们本身内部的成员都瞧不拢。好，可是北约这次峰会啦，内部也有一些杂音存在。就对于那个老大哥，11月过后还是你吗？他们有很多人打一个问号。原因是因为呢，现在带您来看到的是美国最新的一个选情发展。拜登呢，在第一次的辩论之后，开始很多人跟他讲说，老兄，你真的还要再干4年吗？真的有办法吗 ？Pelosi 呢？现在很多人说希望他出手，他比较温和一点啊。他说：“哎呀，其实这一切交给拜登，交给这个拜登他去做决定。但是奥巴马到目前为止还没有真正的出声，都是讲说让他自己来做决定吧。但是这一些回应呢，其实对于拜登而言就是很伤，因为他没有挺你，就表示他对你有质疑，那就是一个很重的一击。他们都不回应，可是呢，据说奥巴马嘴面上没讲，私底下跟他很好的那个乔治·克隆尼在投书《纽约时报》说希望拜登退选之前，有一个讲法是说，其实奥巴马早就已经知道了他会这么干，他没有鼓励他，但是呢，他也没有表现出反对的意思。这个就有很深很深的含义哦。因为现在呢，其实在民主党内，大家开始在问，到底谁希望他退？好，那他退了之后又该怎么办？67%的人认为他应该要退。那如果退的话呢，说贺锦丽接手，支持力还会小赢川普。那看起来不就是贺锦丽应该要来接手呢？因为有85%的人认为拜登实在年纪太大了啦，没办法再干4年。好，拜登如果不退选的话，那他会不会呢？就真的会让他的金主很多直接先缩手。有金主开始出来讲了，这一位呢说是重量级的金主，直接讲，如果拜登真的要选到底的话，我本来有说要给他29.3亿的台币的捐款，我会直接冻结，因为我不想要捐给他。那如果是这样的话，对于拜登来说会是一个非常沉重的打击。目前拜登他能够怎么做？当然他能够强调就是第一，他很健康；第二，
我是强悍的拜登，我不是弱鸡啊！你们不要每次都相信川普说我是弱鸡。他们目前在做的事呢，就是美国商务部已经要对中国的低速载人车辆来启动双反调查，这里面包括什么？包括了高尔夫球车，包括了3轮电动车，还有呢说在美国很流行的中国3蹦子，也就是这个啦，这样子的一个载货车，因为美国很多呢是农业大州嘛，所以他们可能会用到这样子的一个3蹦子。电动卡丁车这一些通通都要调查。那先前的那个大疆啊，无人机啊，现在说不是我若进了它之后，我自己能不能够提供相关的产品，能够来补上这个适额的空缺？没办法，所以现在呢，参院这边取消了对大疆无人机的禁令，原因就是因为我们没有自己其他的东西可以来替补上来。而2024年，其实呢，综合来看，已经发生了一些变化了。美国持续对于中国是强硬的态度，甚至呢，不管是民主，不管是共和，大家通通反中。所以，如果说你把它的这个在美并购交易案摊开来一看，从2006年到2014-16中间是一个高峰，可是到2024年几乎已经是所有历来的最低水平，只有9400万。原因就是因为两边越来越严格，关系越来越差，甚至呢不是只有在美国有这样的状况，在中国内陆的地方呢，他们其实美国的顶级品牌，比如说麦当劳啦，比如说星巴克啦，比如说 Apple 啦，现在在中方的市占率都已经逐渐的在下降，被中国自家的产品给拿走了。而在一个比较战略的角度上面来思考，中方不是只有在商业上面可能开始跟美国你要跟我切割，那我们自己也慢慢的在分离之外，南太这边也看到了一些松动跟变化。南太的万纳度总理访问中国，直接要求啦，中国的银行是不是来我们这边开分行？那这个讲法呢，他们的讲法是说，因为嘛，你们有在我们这边做一些基建，要一些投资，人民币的清算设施可以有助于降低你们的商品价格，我觉得很好，因为这一些东西以前是用美国来支付的啊，如果我们直接用人民币来清算的话，对于我们来说，少被扒一层皮。好事啊，所以呢，现在邀请他来设点，大家就在讲了，这边以前是美国人天下，用的都是美元。现在如果中国银行真的来设点，然后在这边呢也有很多的商业往来，甚至也开始有一些港口、商业港之后，到底会不会在这边开始的岛国掀起一阵人民币风潮？开始有很多人在讨论，之后牵扯的可能就是安全问题、军事战略问题。我们想请教一下亮哥，您怎么样来看？因为现在呢，回过头来，一切就是到底明年会是谁来接手担任美国总统？拜登现在传出连奥巴马对他都有迟疑。这个奥巴马跟佩洛西都是老狐狸啦，他们都没有把话讲得很白啦。那只是说，因为奥巴马影响力真的很大啦。对啊。那这个克鲁尼本来就好莱坞的大咖，是。所以他要做这个事情，他不可能就这样直接做了啦，他一定会去请示嘛。那奥巴马跟他是非常好的朋友，所以奥巴马当然知道啊，那他也没有阻止啊。现在全美国，你应该不要问说这个谁不支持拜登啊，你应该问说，请问谁还支持拜登啊？正面表列比较快，是不是？本来就是啊，请问除了Joe Biden之外，有谁站出来？他老婆啊 ，Joe Biden，还有他的儿子啊，Hunter Biden 啊，这个我跟你讲，会有那么多的新闻外泄啊，爆料，比如说什么，他去接受专访，结果那个问题是塞好的，连这种东西都会外泄，我就怀疑他的团队里面也有人希望他不要选，不然你怎么连这个新闻都会外泄呢？对不对？而且不断的爆料都是对他不利的新闻，所以我是觉得，整体的民主党，事实上连参议院都有人跳出来叫他不要选，是以前没有嘛那现在就在等那个众议院少数党那个 Schumer 大概也快表态了所以我觉得，就到最后变成是，只有Joe Biden跟拜登你坚持要选我觉得那个压力会非常大，而且把钱抽走的力道也会越来越大。事实上，你还要看共和党这边的新闻啊。昨天这个脸书表示，
要恢复川普的脸书，这够现实吧？这够现实吧？IG 也要恢复Meta 系统全恢复，这样全恢复，全恢复。为什么呢？因为川普讲了一句话，是说当年有人支持不公正的选举啊，脸书的祖克伯你给我看着办。你看那个祖克伯很害怕恢复他使用脸书所以我觉得这个才是你要去看那个重要的一些共和党的东西逐渐的被解开了。比如说共和党他大会就要举行了嘛，对，20条政见都出来了，然后很明显对堕胎放缓姿态，他大概知道他快胜选了，所以我觉得坦白说，你换贺锦丽一面也不大啦，因为你已经内伤很久了啦。这个就好像林志坚被换掉，换郑运鹏来选，已经大伤了啦，你知道我意思？这个逻辑有点像啊。本来你就直接推郑运鹏选就好了嘛，就硬要卡一个林志坚所以我是觉得恐怕不妙啊，不妙，民主党真的不妙。好，我们先进到广告，广告回来继续来说。其实现在美中之间呢是持续的两边在对尬，但问题来了，这个波对尬下去，真的能够帮拜登赢得胜选吗？来请教将军，请教一下帅化民将军，怎么样来看？就是在美中之间彼此之间，像这一波贸易战再打下去，有没有办法真的帮拜登拉回一点点？万纳度这边南太的这个局势，是不是真的会让美军其实会在这边示弱了？您怎么看？这个拜登这个局很难弄。很难因为大家已经认定他是选不赢了。那民主党自己的小鸡也要怀疑自己能不能够再续任。所以劝退的声音很大，但退了有个困难。为什么大家都不看好的裴洛西又被人家拿出来讲呢？他唯一的好处就是说，拜登那个竞选经费可以直接转移但是裴洛西对一般老百姓对他印象也不好。你说贺锦丽，对，好。那现在民主党还有没有哪一个有人望可以来取而代之？这么短的时间，搓圆仔汤能不能搓出一个？搓不出来呀。因为其他几个候选人民调也不高嘛。所以这个问题就是说，不是他退不退的问题，退了以后谁接的问题。那不退那是一定输，而且输很惨。输到什么程度？参众两院都丢掉。那不能输又要找人，那现在就看大家说奥巴马你要不要出来，或者你老婆要不要出来？可是他老婆也没意愿，所以这个问题为什么全世界每个国家都在看川普的政策？开始在研读川普到底要搞些什么了。连美国的商家，连 Facebook 对吧？你看好了，再过一个礼拜，你每天晚上看川普的半夜涂鸦，不知道要出来多少。他很喜欢写是晚上睡不着觉就一连发好多通，所以他的胡言乱语会很多。他越是这样搞全世界每个国家的领袖都抓了蛋我不知道怎么去应付。现在很多国家在讨论了，我们怎么应变这个川普上台，我们要怎么办？因为他是一个不可预测的家伙，是，对不对？所以这个造成全世界，如果你的关税再搞下去，所有的经济学家讲，搞关税就是把自己的大萧条要搞出来。但是美国跟台湾的老百姓一样催眠以后就坚信不疑你看川普的铁粉，对不对？跟我们这边永和反核的铁粉，这是一样的嘛，不可理喻的嘛。所以这个世界的乱局是注定要产生的。好，世界的乱局应该要怎么样来让大家理性一点思考，能够从那个很激昂的情绪回来一些呢？等等回来，我们要请卢老师帮我们总结。节目最后要请吴老师来帮我们总结。
拜登之前口误把这个泽伦斯基喊成普丁然后一喊完错误之后，他隔天去了密西根州、摇摆州竞选，造势。他在造势前，在一张餐厅跟密西根的众议员一起信心喊话，他说：“我要继续竞选，这不是为了我的遗产，而是要完成他4年前就开始的工作，还有很多事情还没做请大家继续支持拜登。”所以他要选下去的决心还蛮强的。他为什么要继续选下去？我其实可以看几个了。第一个。大家都觉得他对自己非常有信心，深信不疑。他觉得就是他可以选下去，贺锦丽他没有信心，还有其他那些州长或者是那些民主党的新星，他觉得他没信心，他对他自己最有信心。那他这个信心来自于他爸爸啦，他曾经讲过，他爸爸曾经跌倒过、失忆过，但是他爸爸告诉他，跌倒了要站起来，把事情完成。第二个，他为什么还有这个信心？是他旁边的幕僚一直告诉他，你可以的，继续选下去。他的资深幕僚的几位成员，比方说Mike Donilon 还有 Steve Ricchetti 这2个跟他很久的，还包括白宫副幕僚长 Bruce Reed 都支持他，希望他继续选下去。第三个，现在参众议员还有这个黑人连线跟拉丁裔连线都还是支持他。这个众议院213席民主党，再加上其他的大概只有10几位说叫他出来不要选，对，其他的还是支持他。所以这几个方向弄下来，让他觉得他还是很有机会可以继续打下去了。但是我觉得时间真的不多了现在都7月了，那到底会不会换？我们这几天要拭目以待，继续看下去。应该来不及了啦。好，谢谢。研究一下武则天晚年怎么执政。谢谢大家，谢谢。